娇子养孙，费亲戚，你人情骂我来淘气，难道说你自己的儿子也不吝啬？有道是糊涂不上司，罪恶狠，你拆我城来迎敌，动不动卖出去好武艺，你们想想你那个武艺是谁教你？华强说会七十二，还有那个三十二武，你还没说起不害羞？Yeah.